今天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个小工具啊，用的是 MathPix， 用来截图把公式变成 LaTeX 或者变成高清图片的一种方式一个小工具。它不仅可以把公式生成 LaTeX， 也可以把表格截图生成 LaTeX 甚至手写的这些公式或者表格都是可以生成 LaTeX。然后还有甚至也可以把这些化学的分子式生成 Smile 的这个 code。然后呢，这个是MathPix 的官网，然后我也简单介绍一下它这个账户啊。它这个账户的话，就是它首先这个不是一个免费的工具啊，这个用来写论文，包括你写作业，其实用处是非常大的，因为可以帮你节省大量的时间去拼写那些非常复杂的公式啊。这个账户呢，就是说，如果你用学校的邮箱，如果你是学生用学校的邮箱去注册的话呢，它是每个月就是送100次那个公式的截图转换，然后还有35页的这个 PDF， 然后转换。如果你要是去买的话呢，这一年的话，支付宝应该是300多元吧，然后它每个月是4.99刀，然后这里会看到你的使用量都在这里，对，是348用支付宝。好，然后呢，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软件是怎么去用啊。就是这里，就是你点击下载安装选择你对应的平台，安装完之后呢，然后你可能要选择登录在电脑装完之后就会在这里如果在 Mac 上就在这里，然后你要选择登录你的账户，登录完之后呢，你就可以使用这个工具了。我来简单介绍一下，就是这个呢，就是点击一下，它就会开始去截图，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第二个呢，就是说你可以在这里手写，你也会生成相应的这个公式结果。当然，你也可以去把你的手写照片在这里，就是直接在这里截图去识别是可以的。然后另外你就可以写入你的 LaTeX， 包括你可以查看你的历史记录，对吧？然后这个就是删除，然后这是从服务器刷新。然后大家如果点击这个设置呢，设置里面有个比较重要的东西，就看一下这个快捷键，就是这个截图的快捷键，这就是 Command 加 Control 加 M，OK， 所以这时候呢，我们来点击一下，然后这时候我们来测试一下，如果测试呢，对吧？我找一篇文章，这里有这个很复杂的公式，我现在比如说这是一本书我要把这个东西引用到我的这个 LaTeX 上去，怎么去操作呢？我们会点击这个小工具，然后点击这个截图，然后把这个给截下来，这里这是原图下面这个就生成的 LaTeX 公式这时候呢，下面有很多工具，对吧？可以生成图片，然后也可以导入进 Word， 对吧？然后这个就是 LaTeX， 它下面有几种，有4条，它每个执行度是不一样的，它就是结果会有点不一样，对吧？它不同的格式要求，一般我们不用选第一个选，这都是 LaTeX， 然后选择拷贝，然后这个呢就是选择进入去修改。然后呢，这个就最后一个就是在我们已有的这个之前你们在里面去搜索，对吧？这个刚刚已经查到的然后这里就是我们选择复制，复制完之后呢，然后打开 LaTeX， 然后这里准备好了，对吧？把这个公式一粘贴，然后这时候一生成，我们来稍等一下，正常情况下它就会把这个公式给完美的就是贴上来了。你看到这个公式，应该看一下对比一下，是不是一模一样 ？LOBJ， 应该是没有任何错误的这个是不是非常牛逼，非常方便当然，它也支持一些其他的功能比如说刚刚看这个东西，比如说我们要把它保存到 Word 里去，对吧？点击一下，可以进到 Word 里了。它是公式写出来的，它不是图片哦。当然，我们也可以直接选择再生成一张图片copy 一个图片，然后在这里直接就粘贴，这也是个非常高清的图片。当然，如果你原来公式不是很好看，这样粘贴完之后就会特别好用。这个功能呢，它不仅是可以支持说去识别公式它也非常好的去支持了，就是说去打印表，去这个识别表格。然后我们按照 Control 加 Command 加 M，OK，我们来把它这个表格给识别一下，好像识别出来了，好像还变得更漂亮了一点对吧？然后直接把它给复制，然后进入到我的 LaTeX，
再让它去生成一下。那同时我们看一下啊，这个是不是一样的？弄小一点。哎，我们来看一眼啊，应该是一模一样的啊，跟这个实际对比一下，对吧？70.00 100.71啊，没有任何错误啊，非常的完美。当然，它这个我们也可以同时把它导入到这个Word 里面去。我们来看一下啊，发现这里有点小错误啊，这时候我们来选择，对吧？选择拷贝图片吧，或者直接把这图片拷贝一下，然后把它粘贴到 Word 里了。哎，这样就没有任何错误了，对吧？这就是大家以后可以使用的一个小功能，而且它生成的图片质量是非常高的，就是它是可能是就是如果你原来截图的地方如果是清晰度不高的话，它生成的是一个通过code 编译过生成的一个图片，清晰度是非常高的，可以直接在文章里面去使用。当然，大家也要注意，就是如果直接这么去使用的话，它可能会有一个就是说版权的问题就是说这个东西你可能查重的时候，因为你是用公式编写的嘛，你一定要注意到，就是你一定要去写你的引用啊。你看，像我在这个文章里面去引用就没有什么问题啊。为什么？因为这篇文章是我自己写的，是我的硕士论文。OK，大概这个小工具的介绍情况就在这里，我会把这个官网的地址贴在这个视频下方，所以欢迎大家点赞、评论、关注、点亮小铃铛，谢谢大家。